Aging is an inevitable process of life that dominates our lifespan. For thousands of years, human beings have never stopped trying to find the elixirs. 我认为这个衰老在一定程度上是可以调整的，能调整的结果不同，人而异，它最后的结果会有很大的差别。 With the help of modern science, we are now able to peek into the whole picture of life to have a new understanding of the causes of aging. 皮肤就像一面镜子，它反映了我们内在的健康。即使在我们基因相同的情况下，我们后天的影响因素也足以对一个人的皮肤发生深刻和广泛的影响。 随着现代科学技术的进展，我们已经知道了，我们有很多种方法可以去让我们的身体机能处在一个年轻化的状态。So what is the truth about skin aging? How much can modern skincare technology help? I'm Mary Summers. Today I'm being presented as the Discovery Skin Exploration Representative with great honor, thanks to the years of my research and focus on skincare. Let's set out with the camera and discover the secret of skin aging. People are paying more attention on and are being increasingly concerned about their skin problem over time. They find ways to protect their skin from various sources. But the question is, why do some people look older than they really are? And what is the secret to maintaining a youthful skin? To answer these two questions, we need to understand the main environmental factors of skin aging. And the first and the most obvious one is the sun. Hey, hello. Hello. 43-year-old Su Jingqiu turned to become a full-time taxi driver 2 years ago due to the pandemic. And since then, she had no choice but to have her skin overly exposed to the sun due to her long working hours. As a result, her skin condition has also changed a lot. 有，这个确实是两年变化很大。有的时候就跟我朋友们聊天都说，我说这个行业就像人不说时间是一把杀猪刀吗？我觉得这个行业像一把杀猪刀，就是你的皮肤变化两年变化很多的。 光老化呢，应该说是占有我们皮肤老化的非常重要的核心因素啊，就是说我们皮肤这个人为什么会老啊，有一部分叫自然老化，有一部分叫光老化。那光老化的因素在外界因素里面高达80%的因素都和光老化有关。那我们现在去皮肤检测的地方看一下，为什么你的皮肤这两年变化这么大？好的，好的。 在这儿。 Prolonged exposure to the sun often leaves obvious marks on our skin. Even in the car, we cannot completely avoid the impact of ultraviolet rays. 拍完了吗？拍完了，感觉怎么样？看一下吧。从我们这两幅图来看呢，左脸的皱纹数据还相对严重一些。那么它的百分位数是58，那么右脸这张图它的数据相对来说好一点，它的皱纹的百分位数是62%。就这个数是6，右脸的是吧？对，就说明右脸稍微比左脸的数据好一些。 就是说，想问一下，就和同龄人相比的话，他们也是左脸跟右脸是有区别的吗？我们部分的受试者会有这种左右脸的差异的情况出现。这个跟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方式，或者是你的职业都有关系。那是就比如说我司机的话，可能这边脸照的多一点啊。会有影响，尤其是紫外线照射，对我们皮肤的真皮组织。 蛋白的流失也会有非常大的影响。还好这个照一下，平时涂上化妆品都不注意的。<笑>我们都知道，细胞核主要的成分是 DNA， 它是一个强烈吸收紫外线的物质啊，所以它吸收这个紫外线之后会产生一些可逆或者不可逆的损伤。第一损伤的一个结果就是这个细胞就决定要停下来修复，那它就不再生长，那么你这个新陈代谢就受影响，那么这个皮肤就会变得粗糙干燥。 不正常的变厚，它的这种通透性都变差，这个皮肤就老化了。
紫外线对皮肤的损伤还有一个，它其实是会造成我们说的一些像皮肤癌呀，都跟紫外线有关，所以防止光老化是非常重要的。Now we know that sunscreen is of great significance for skin anti-aging. It is an important tool to avoid external light damage. At the same time, another substance that is easily overlooked in a daily life and has been confirmed to cause skin aging is sugar. Hi, 你好。这边。好久不见。哇，怎么这么甜食的？对，工作需要，没办法。27-year-old food blogger Lu Jiaxing's lengthy and intensive work, as well as the intake of sweets, settles a burden on her skin health. 你脸色还不错，化妆化的，甜食吃太多了。你有没有遇到皮肤的问题呢？最近吃太多甜食了，皮肤感觉很容易变黄。高糖饮食啊，或者是叫高 GI 饮食，它会造成我们肥胖，形体的一个变化啊，糖尿病的一个高发。那还有一个呢，就是皮肤这个糖化现象。通俗的说，就是这个多余的糖，它会把你这个蛋白破坏，给它咬断。你咬断之后，它就松散，然后就塌陷啊，然后还会造成暗沉发黄，这都是一些糖化的表现。So what about your skincare routine? Maybe we can go and check it out.我就是日常的补水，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Okay, let's go. 你好，这个是我的朋友，我们今天想知道他的皮肤状况。好，请坐。好，现在就请你把这个小臂内侧放在这个玻璃上面，盖住它。从这里能看到你的 AGE 水平已经是处于一个在你这个年龄段比较高的一个位置了。那这种会有什么危害呢？这个最明显的就是 AGEs 会导致皮肤的暗沉，第二种就是它可能会破坏胶原蛋白，然后使你的毛孔变得粗大，皮肤失去弹性，然后也可能会增多这个皱纹的这个因素，就是会老的比较快。没错，是的，就是如果你的皮肤当中这个积累越多的话，它越容易就是在你皮肤上产生这种表现。我们皮肤里面的真皮中啊，应该说有两类特别重要的蛋白，一个是胶原蛋白，一个是弹性蛋白。在我们真皮中提供了一种支架的这种角色啊，就好像我们那个席梦思的床垫里面这种弹簧和海绵。所以这类物质如果和过多的糖结合在一起的话呢，它就会变得脆弱，组织会变得凌乱，而且它颜色会发黄。两张图当中红色的部分代表 AGEs， 也就是糖化中产物位于皮肤当中的一个分布以及含量。你可以看出皮肤不暗沉的人和皮肤暗沉的人对比，这个皮肤暗沉的人他的皮肤当中的这个糖化中产物的亮度，也就是含量，是明显高于皮肤不暗沉的人，并且你可以看到它的分布面积也会更大。这也就是说明了，如果这个人的皮肤不是那么的透亮，比较暗沉，比较黑，那很有可能代表他的皮肤当中的这个糖化中产物的量非常的高，也就是说明这两者之间有着非常强的一个关联。因为糖化中间阶段的产物还有那种可逆转的，这个到了终极阶段，这个终末产物它就不可逆转了，我们简单说叫糖化物。这种糖化物是可以很多从食物中来的，所以我们吃东西是要有讲究的。Continuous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of technology reveal a lot about the causes of wrinkles. They show us that some problems can be prevented scientifically. But on the other hand, we still can't stop aging, because there is another factor we have to live with: oxygen. Oh,
23-year-old Li Hongye used to be a hotel chef, but now she runs a private restaurant by herself. Despite working in the kitchen for long hours, she keeps a regular routine of work, rest, exercise, and a healthy diet in order to maintain a youthful state.就像这个铁会生锈啊，这个花会枯萎，其实它是一个氧化的过程。那我们人体的一个氧化的过程，它是自然进行的一个过程。那么其实真正的氧化有害的是氧化自由基的一个产生。那么自由基的产生过多的情况下，它就会攻击我们自身细胞、细胞膜、细胞核，还有包括其他的一些结构性的这个物质，导致我们皮肤损伤。Tell me, your skin looks pretty great except a few wrinkles. What is your skincare routine? 煮饭不要那么多油腻的，不要放那么多糖的，这是很重要，对皮肤真的。但是我经常对着那个就是炒菜油烟很大很大，我都很想找一个适合我皮肤的护肤品，真的。环境，你说那个山清水秀的地方，那个空气很好，跟你住在一个充满了烟雾。污染的地方那肯定是不一样的，因为这个外源性的这些污染物它可以进到你身体里面，会影响这个细胞的活性，那么细胞永久性的停止生长，科学概念上就叫细胞的衰老。可以看到这些粉色的部分呢，就是这些细胞。A 图呢是没有经过处理的细胞，然后从 B 图开始，它加入50微升的过氧化氢进行处理。可以看到，随着这些过氧化氢含量的增加，整个细胞的细胞核和细胞质是呈现出扩大的状态的。第二个方面，如果我们是从数量上来分析的话，可以看到随着过氧化氢的浓度增加，整个细胞的存活率是逐渐降低的。就人体里面过氧化这种状态，那么就会损伤这个组织，包括损伤我们的皮肤。那既然它是过氧化的状态，那么一些还原性的物质就可以去调节它。我们人体就是在一个氧化和还原的过程中不断地进行的一个代谢和更新啊，叫新陈代谢。那我们在一些食物的摄取上确实是会可以对抗这个氧化啊，这也是为什么我非常强调抗老化的几大核心因素，就是强调一个饮食和睡眠。皮肤就像一面镜子，它反映了我们内在的健康，因此呢，我们在抗衰老过程中，我们需要对各个环节都加以关注。Understanding the main factors of skin aging can help us stay younger. But as for the symptoms of skin aging, in addition to prevention and delay, can we totally repair the skin damage and become young again? 博士你好。终于见面了。To find the answer, I made a particular appointment to meet my friend Dr. Xu, who has studied in the skincare and anti-aging field with her research institution team for several years. Hope that we will achieve our target. 那么我们人体很奇妙的是，它这个有一个正的力量，它就有一个负的力量来调控。比如说这个维生素 A 也叫视黄醇。是不是听说维 A 是很有效的成分？是这样吗？它具体是什么？维生素 A 最早呢是由一位美国的科学家在鲟鱼的肝脏里面发现的，慢慢呢就是发现它是一种对我们的生命活动非常重要的一个物质，所以呢我们称它为维生素 A。 它是一个历史非常久的一个成分，在皮肤科领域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治疗的药物了。在植物来源呢，它实际上是主要是类胡萝卜素，但是在动物体内呢，它这个会被切开，有一个贝塔胡萝卜素呢，它可以变成两个视黄醇的分子。那么这种物质呢，本身就在我们人体内是天然存在的啊。When it comes to vitamin A, we usually think of retinol, which is also an anti-aging star ingredient we often hear. So how does it work on the skin?A 醇其实它确实有非常多的一个作用的机制，它是在这些酶促反应中非常重要的辅助因子的，所以它参与了细胞的一个生长分化啊，包括我们免疫调节啊，包括我们细胞凋亡多个环节。谢谢。这里是我们选取了32位健康的女性啊，让她们使用我们的产品28天之后啊，呈现出来的皮肤状态的变化啊，这个特别好。对对对，可以看到。Although it is only a picture, we can still clearly see the actual effect of retinol as an anti-aging skincare. 我们会把 A 醇叫做全能打手，不仅起到一个保湿，我们还起到一些修复再生的一个功能。它的皱纹的一个长度
还有就是皮肤整体啊触感的弹性啊都有非常好的一个改善。Although we can see that the retinol component has a significant effect on skin anti-aging and the principle of it, but I can't help but wonder, because most of the magical ingredients are made into cosmetics, they cannot penetrate deep into the skin, or for various objective reasons, the final effect is greatly reduced. For this reason, I once again invited three guests to come with me to the SGS Skin Lab at Tianhe District, Guangdong. We will conduct a rigorous skin test for a full cycle of 28 days here to see how retinol products perform on a real skin. Hello. 有请第一位受试者过来登记，都可以在这边签一下字。稍后的话，你先用洗面奶把脸洗干净。等一下，我就是会把你领到休息室，等待30分钟，然后再进去实验室做测试。一号受试者，时间到了，来实验室做测试。好，加油。稍微移动一点点，往我这边移动一点。可以，眼睛先稍微闭一下，表情放松。维生素 A 的家族里都有这个特性，就是刺激性强，稳定性差。所以 A 醇如果想用好，在我们不能去改变它结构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去建立耐受。你今天晚上回去用之前，你先取一粒黄豆大小的一个产品，涂于你的下颌线。你在使用的时候，你要先建立一个耐性。没有感觉到一些不适反应之后，你可以就是取少量的产品，先涂抹于全脸。也有一些功效型护肤品会强调啊，我浓度高啊，但实际上不一定高浓度就是高效。对于视黄醇来说，我就是反对把浓度拼命往高加的这样一个做法。我把这种做法叫做数字成分啊。视黄醇这类的物质，它有使用剂量的要求，它一般不能超1%。那维生素 A 家族从高到低的作用性，它的刺激性也是从高到低的，依次是 A 酸、A 醛、A 醇和 A 酯。那么 A 醇呢，它相对于 A 酯来说，它的刺激性还是会偏大一点。所以在复合的时候呢，我们会把 A 醇和 A 酯作为一个复配的一个复合产物，来既发挥它的一个功效性，又降低它的刺激性。还有一点呢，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个视黄醇做成包囊，让它缓慢地往皮肤上释放，这样的话呢，它作用就更加温和。After 28 days of usage, today I specially made an appointment with Dr. Bing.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skin report of several people. Hi, 你好。你好，你好。要不我们先来看一下照片。好，我们看第一位受试者，他的比较年轻，肉眼看我们这个衰老的症状并不是很明显，皱纹呢也非常的少。哎，但是它长很多痤疮啊，痘痘。那我们看使用28天之后，这痘痘的改善的非常的明显啊。看到了，对对对。那么说明呢，就是即使是比较年轻的人，他从视黄醇中也可以获益。然后这一位呢是室内工作者，我们可以看到他呢这个皮肤有轻度的衰老的迹象，那眼角呢可以看到有这种放射状的皱纹啊，这个地方还有一点点那个，实际上是一个痤疮，它抠过的啊。然后呢？使用28天之后，这个消失了是吧？然后这些皱纹呢，基本上都已经消失掉了。对于室内工作者来说，他的这个光老化、这种衰老的皱纹改善是非常的明显。第三位呢是一位司机，那么他呢眼下这一块皱纹是比较明显的放射状皱纹哈。那我们看一下28天之后，看，这个地方平复非常的明显啊。另外一块呢，我就觉得。由于他在使用之后呢，他还是正常的开车，所以左侧脸还持续的受到日光的这个伤害，
在这种情况下还能够有所改善，我觉得这已经算不错的一个数据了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看这个报告的第23页，那我们这边的三维改善了怎么样？结合数据和我们刚才看到的影像，总体来说它对衰老的征兆，特别是皱纹和皮肤的纹理不均匀这些情况呢，它是可以比较好的改善。总体来说呢， 我就觉得能够在28天有这样一个改善，我觉得已经算不错了。所以就是不同的人群可以从视黄醇和它的衍生物得到的这个护肤品配方里面获得不同的收益，包括抗衰老，包括你的皮肤毛孔会变得细致，以及你的痤疮等等会得到改善。好，谢谢。不用谢。The person of youth may be the person of many people, but like time doesn't turn back, modern science has no way to prevent skin aging.Time will eventually leave its traces, but we can slow it down. 从人的寿命来讲，还有皮肤的这个健康，我们还是要靶向细胞里面的信号通路。我们要使用有效的一些成分来对抗衰老。说白了吧，就是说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防止胶原蛋白的降解，减少或者抑制过多的黑素的产生。这样呢，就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其实我们作为一个皮肤科医生，在此时此刻我们更希望机能年轻化了，我们的皮肤的一个外观也是保持一个年轻化的，它们两个之间是相辅相成的。精准的医疗，精准的护肤，这个已经正在实现。随着我们对生物、对细胞、对皮肤、对人体的了解越来越深入，我们可以做得越来越好。The door to youthful skin has been opened. On the way to the ultimate mystery of life, exploration will continue.